宋仲基手拿婴儿输送会乔疑似怀孕，真相竟是这样。宋慧乔与宋仲基自从恋情曝光以来一直非常受到大家的关注，而两人之前的大婚也是赚足了眼球，不少粉丝非常激动，信内喜欢的一对离伯竟然真的在现实生活中在一起了。近日结婚后的宋仲基被网友偶遇，结婚后的他似乎有点长胖了，可能是满满的幸福肥让他看起来气色非常不错。而且婚后每次网友偶遇他，宋仲基都是笑脸盈盈，心情大好。不过最关键的是，宋仲基在返韩前在机场被眼尖的网友发现，他竟然手上拿了一本婴儿书，网友纷纷炸开了锅，猜测宋慧乔是不是怀孕了。其实宋慧乔怀孕的传闻一直都有，在婚礼的时候宋慧乔被发现长胖了许多，整个人都肉嘟嘟的。虽然小腹还没有隆起，不过腰身却比之前粗了很多。而两人曾多次被路人偶遇，照片中宋慧乔十分圆润，并且总是素面朝天，而且还是大衣遮体，飘散出浓浓的韵味，非常引人怀疑。除了素颜又发胖以外，宋慧乔的蜜月照上网友曾发现向来爱喝红酒的乔妹竟然滴酒不沾，面前的酒杯空空如也，更加加重了怀孕的可能性啊。不过这次宋仲基手拿婴儿书的消息随后被粉丝澄清，原来只是粉丝送给双宋迪卡片礼物，并非宋仲基买的育婴书籍。不过大家还是希望在不久之后能有好消息传来。